欢迎收看今期的栗子话你知，我是栗子。珠海真的在澳门的北边。放在澳门的菜市场的价格呢？澳门人喜欢旅游呢，其实来观察这边看一下。那是过来在那边生活了这么长时间的一些。今天六号嘛，然后我要开学了。现在就刚到了那个学校门口。我叫方丽颖，今年23岁，来自澳门。在2016年的时候，选择去了福建的华侨大学读书，现在是华南理工大学的研究生，同时也是科普向视频绿子换你吃频道的博主。好，谢谢。你好，你好，你好 ，Hello，Hello， 我真好懂。今天栗子就带大家去逛一下大学新生的一个待售点。我在大三下的时候，自媒体挺火的，然后说拍视频吧，我就在自己身上找原因，说哦，对，我是个澳门人，可以用我自身的一些经历去跟内地的一些网友做交流，所以就用这样的一个定位去拍视频了。从发布到现在，陆陆续续的话，应该有100来条视频了。一般都是分享我个人立场，就我自己的感受啊，我自己的视角啊，还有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之类的，都是以我为出发点的一些生活上的一些小事。在澳门呢，是右坐左行，但是呢，在内地呢是左坐右行。当时第一次来这里生活。在学校外面逛街的时候，走错边了，然后差点被人撞到。我会这么觉得，有在传播澳门的一些不同方面的文化，我会更愿意去跟内地的网友去分享它。比如说那个叶挺故居的话，是在一个居民楼旁边，它的对面就是唐楼，所以还挺难发现的。他们会说你这个地方居然还有别的景点可以逛，那我下次去澳门的时候去打个卡会很有成就感。李秀文的房间里面摆放着一张缝纫机、衣柜和一个衣架，简约而不是大气。反馈最多的应该是我是不是中国人那一条，这条视频的前一条视频下面就突然有一条评论说，哎，你是不是中国人啊，你怎么连普通话都不说，我就觉得挺生气的，索性就出一条视频反驳他。我祖祖辈辈都是中国人，我为什么要因为你一句话而否定我自己的身份？我的父系祖辈是个广东梅县的，我的母系是来自海南的，并且我现在拿着中国国籍。其实正面的反馈是比较多的，他们都说你不用去理那些喷子干嘛干嘛，反正你是中国人的身份是改不了的。我觉得啊，心情畅快了好多。我就选择去听从一些观众的建议，教材那期视频也是因为我去看了他们的私信之后，我才选择去做的。那个粉丝想要我去介绍一下他们的教科书跟澳门人的教科书有什么不一样，他们比较好奇，那我就介绍给他们。就我学校的历史书、地理书，还有那个数学，我们都是用的人教版的。亲戚朋友都在福建住，探亲也方便一点，而且我想多去一下内地不同的地方，拓展一下自己的视野。毕业之后呢，碍于我的父母的年纪也慢慢的变大了，我想回家的时候又不想这么累又这么耗时，所以我就选择回到广东的学校读书。刚知道自己被录取的时候心情很开心很激动，但是开了学之后发现还有一些文献资料要我们看的，还挺多事情要做的。我比较喜欢吃那个新疆的大盘鸡，闽南的那个糖醋肉。福建的气候相对于澳门来说比较干爽，也不像广州这样天天下雨。然后我来广州不到一个月，我已经买了那个什么衣服烘干机了。
视频博主其实有一半是我的兴趣爱好，因为之前也没有想过自己能坚持这么久，然后还有另一部分就是网友给我的一些正面的反馈，其实也是促成我继续做视频的一个动力吧。随着我的年纪慢慢越来越大，可能对两地的一些交流的情况会有一些不同的见解，我也可能会再分享给大家看。